海贼中备用良乔巴的逗比时刻一览。乔巴作为草帽团的传译也是备用良，今天我们就来回顾一下乔巴的那些逗比名场面吧。在庞克哈萨德篇中，草帽团在正式与罗同盟后，路飞就提出要让罗帮忙调查小孩的任务，无奈的罗最终只能同意比较上了草帽团的传音。谁知由于乔巴受伤行动不便，下一秒竟然直接被绑在了罗的头顶，这操作可把罗震惊了。卓巴罗拒绝了投掷，并将其绑到了刀子上。乔巴作为吃下人人果实的能力者，本是一头驯鹿的他拥有最暖的毛皮。在剧场版《强者天下》中，望着被冻伤的女孩索隆还开口让乔巴脱下毛皮。在庞克哈萨德也同样被娜美提出相同的要求。在早年阿拉巴斯坦篇中，夜晚的沙漠降温后，乔巴依然是可靠的取暖工具。说到食物，那乔巴也是在这个行列中的，毕竟谁会拒绝香喷喷的鹿肉呢？在此古岛篇中，路飞与山治首次遇上了一身乔巴，但刚苏醒的两人第一眼就注意到了乔巴。路飞饿的直接打算生吃，山治则是阻止着路飞打算做好吃的料理。在之后蛋糕岛篇中，路飞由于将食物耗光后迎来了粮食危机，而这片海域中却无法钓上鱼，饥饿的路飞甚至多次差点吃掉乔巴。说起乔巴在船上的用法很多，作为动物的他还胜任了动物翻译官的名号。在草帽团遇到动物且不明白对方的意思时，乔巴就会被派出翻译动物说的话。在空岛篇中，乔巴再次被众人要求翻译空湖的话，这次乔巴由于表情也模仿了下来，这导致他差点遭到一顿暴揍。虽然乔巴的身份是一名传医，但在草帽团需要战斗时，他仍然是不可厚非的战力之一。在司法岛篇结束之后，乔巴也获得了人生的第一笔悬赏金50贝利。果然，乔巴本人看到后立马就石化了，并在之后不断与路飞理论了起来。即便到了如今，乔巴的悬赏也只有100贝利。